大家在使用智慧型手机、智慧型手表的时候，我们常常有看到 IP54、IP66、IP67、IP68 等防水标示。那这些防水标示是什么呢？我们以下来做一些简单的介绍。IP 代号就是 International Protection Marking 的缩写，也就是国际防护等级认证，同时也是 Ingress Protection Rating 的缩写，翻译叫做义务防护等级。IP 再加上后面两个数字，第一个数字是防尘等级，第二个数字是防水等级。若是有些产品没有做防尘等级的话，它会用 X 代替，没有防水异同。我们来简单了解一下防尘等级的定义。防尘等级1到4都比较少在电子产品上面看到，因为对我们认知的防尘没有太大的帮助，只能够防止手触摸、螺丝掉入之类的防护而已。这些产品通常都是零组件商品，或者是 PC 主机、家用电子设备，都是简单的外壳防护。接下来介绍防尘等级5，完全防止接触，但不完全防御灰尘，能够抵御大部分的灰尘，但环境灰尘数量过大则无法防护。现在多数的电子产品都已经有做等级5以上的防尘认证了。接下来是防尘等级6，完全防尘，主机和零组件能够完全受到外壳的保护，灰尘完全无法进入，使产品能够在灰尘很多的地方顺利的正常使用。接下来介绍防水等级的定义。等级1，滴水防护，阻挡垂直水滴如毛毛雨，测试时间10分钟，水量等于每分钟1厘米的雨量。等级2，倾斜15度的滴水，让设备倾斜15度能够阻挡垂直水滴，测试时间10分钟，水量等于每分钟3厘米的雨量。等级3，喷雾防护，被60度内的水雾落在设备上，应无风烟效果。等级4，防泼水，水从任何角度泼溅到设备上，应无负面效果。测试时间5分钟，每分钟10公升的水量，水压则是50到150千帕。等级5，低压水珠防护，从6.3米的喷嘴射出水珠，经任意角度喷射到设备外壳上，应无负面效果。等级6，防御高压水柱，从12.5米喷嘴射出加压水柱，喷射到设备外壳上应无负面效果。测试时间至少3分钟，水量100公升每分钟，水压距离3公尺时100千帕。等级7，水下1公尺30分钟。等级8，水下2公尺60分钟。测试方式是将电子产品置入水下，等级7为水深1米30分钟，等级8则为水深2米以上60分钟。依厂商的产品耐水度而定，有的产品甚至可以通过水深4米以上。实验室测试标准都是在产品外壳无破损，防水测试是在淡水下做测试。就算是 IP68 等级以上的产品，在使用上尽量还是要避免落水，尤其是有机溶剂或者是海边的咸水等等。以上就是国际防护等级认证的标准介绍，今天的影片就介绍到这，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